加入中国共产党，拥护党的纲领，拥护党的纲领，遵守党的章程，遵守党的章程。2023年亚太壮年运动会近期在南韩举行，来自全球71国14000余名选手共襄盛举，台湾队在跆拳道赛场表现亮眼。不过李东宪选手站上领奖台时，手上竟然举的是中国五星旗，画面曝光后引起中国网友一阵吹捧。据传他早就长期住在厦门，甚至曾经带着台湾人宣誓加入共产党。李东宪在亚太壮年运动会上获得男子品势铜牌，虽然身穿 TPE 队服，但当他站上颁奖台时，手上竟然举着五星旗。他在接受访问时甚至说出作为中国人非常骄傲自豪。据悉，李东宪虽出生于台湾台南，但目前常住在中国厦门、上海等地。中国网友对于他的效忠感到相当满意，纷纷疯狂留言吹捧。中国媒体报道还提到，他的家庭原本是绿营支持者，因为接触到中国历史文化，转变成一名爱国青年，统战意味相当浓厚。身穿印注 TPE 的跆拳道服台籍的李东宪，夺得铜牌上台领奖，却是高举五星旗，早就心向中国。他被查出来自台南，去年2022年就加入中国共产党，早在5年前就开始宣扬统战。台湾激进痛批他是台南支持。行政院副院长郑文灿强调，李东宪是以个人名义参加，不是代表台湾。实际搜寻相关记录，2018年第16届羽扣国际跆拳道锦标赛在日本大阪举行，当时台湾与中国青少年共同组队参赛，领队就是由李东宪来担任。他在受访时也不忘宣传，希望未来在跆拳道赛事上，两岸共同合作能成为常态，一来增添双方情感，也有助于两岸青年的融合谅解。在李东宪这次夺牌后，也有人在脸书发文道贺，提及他3年前在厦门认识李东宪，并夸奖对方是一位幽默风趣、博学多闻的人，还说李东宪在去年7月1日带领我们3个台湾同胞在厦门一起坐入共产党宣誓不难，看出李东宪对于中国的效忠与热爱。只是为何代表台湾出赛，还在国际赛场上高举五星旗，夸张行径瞬间引爆台湾网友不满。各位网友你怎么看呢？这一集影片到此为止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我们下次见。